4罐老铁，1罐500克，保质期1年啊！送杯子送勺子啊！还是大金勺啊！行了，妈下了吧！4罐500克，1罐老铁，4斤啊！保质期1年，我说啊，天凉了，早晨起来给孩子冲一杯哈，孩子蹦蹦跳跳去上学去了啊！给老人冲一杯，老人高高兴兴。好，收6窝你打太极了啊！收，谁拍是谁的啊？拍1发4，送杯送勺，老铁啊！收，300张老铁啊！能拍啊！手了，能拍，把他给他拍穷的，我知道吧？是纯藕粉吗？里边有果干，老铁，里边有果干啊！磨叽死了！哎呀，来个大羊脑啊！别吃羊眼睛了，我爱吃羊眼睛，羊眼睛好吃。使劲拍老铁，他上错了，知道吗？给他拍。来个大羊脑吃吧，拍的是发4盒吗？对，刚刚付款成功，都给你们发4盒。再给我上个肉，上个别的肉。这个羊脑，它指定有点什么前世下小红车了吧？下了没有？下小红车。前世的记忆在里边。前世的记忆。你咋知道人有前世的记忆呢？你给人做 X 光了？双眼皮是嘎的吗？嘎的。双眼皮嘎了1年了都。你看这个羊的下巴可厚实了。其实把这羊头大的人也说了，就是这个7斤多，一个羊头7斤。对，7斤多。他羊头是卖不出去了吧？大个的就是。那天咱买一个小个的，啥玩意儿啊？小个的好，小个的吃了吃不饱，吃了那个啥，能再吃。光那个也不行啊。是不是？来个羊下巴。对。大个儿。换样吧。厨师不给力呀，厨师不愿意做，厨师忙，厨师有大事儿，厨师忙，等厨师啥时候休息了给我换样。你得等厨师放假，没事的时候，腊八蒜开个讲解嘛。再给我上点肉呗。换哪个？换个厨师。好。不行，老铁，就这一个。你要换个厨师的话，你还得给人家开工资，这个不给开工资，这个是免费的。换个厨师，那个啥，妈，蜂蜜开个讲解吧，说错了。哎呀，真好喝。这个给我妈拿走吧，让我妈洗了去吧。OK， 什么时间搬家呀？5·1吧，5·1。房子还得再放味儿，要不放味儿的话，里边有甲醛，甲醛吸肚子里的那都是白血病，白血病一得了就不太好。1个月能挣多少钱？我呀，老铁，我是小主播，我不是大主播，1个月挣不了多少。房子是租的吗？租的，房子是租的，能不是租的吗？拿点肉，接着上肉。哎呀，大羊舌头，这个是大羊舌头。哎呀，
太肥了，你这羊头，没有一个跟咱家一样那么多肉的大羊舌头啊，太厚了。这一个羊头吃完，我估计都干饱了。房子租的挺好的，在北京哪里？在北京顺义这边，碰的也是凑巧碰到的，偶然之间碰到的。来个羊舌头啊！一个月最少挣1万，老铁说少了，一个月挣1万块钱养不活我了就，我一个月光买肉都要买肉买菜买吃的，就是生活上的开销都要花5万块钱，老铁小10万了，一个月挣1万，那我还得负债9万呢。开销大，在北京这边开销大，他这个人均工资1万块钱，但是他这边的开销大，生活节奏也大。小胳膊挺细的，有藕粉吗？藕粉刚卖完，老铁。哎呀，给他来个羊舌皮啊，舌苔皮。这个舌苔皮真的，哎呦，大羊排啊！我去，你上来吃不？啊，你说吃？上来吃个羊排，吃个羊排，我给你转钱。转多少钱？啊？转多少钱？我给你转200块钱。2000我吃不了，我不能硬吃不了。这个是羊舌头，老铁，来个大羊舌头。来吧，吃吧。房子多少米呀？300平。300平。来个羊舌头。病态呀！我多大了？我21，老铁，2002年的。